魔友们，欢迎收看2026年8月第2期的魔玩资讯，我是魔玩熊猫，记得关注我，我会每周发布魔玩最新资讯。海洋堂带来了宇宙骑士中的铁甲曼利人，属于惊奇伤口系列，玩具高度为17.5厘米，由山口胜久操刀 CCS Toys 制作协力，配件包括替换手11个，替换头1个，骑士盾牌连接件1个，骑士盾牌1个，艾比鲁水晶1个，骑士长枪2个，枪柄3个，反物质炮发射特效件2个，展示支架1个。官方店带特点：残影特效件，售价为529元，预计2027年5月发售。然后是来自蔚蓝档案中的封藏盟会，玩具高度为14.5厘米，配件包括替换前发1个，替换手5个，替换脸4个，导弹发射按钮1个，手枪1个，替换裙摆1个，以及1个展示支架1个。官方店带特点：坏笑脸，售价为529元，预计2027年2月发售。孩之宝问智牌联名系列本周开定，首先是漫威传奇系列毁灭博士2099，内含1张可玩卡牌，另外带有8个配件，包含小型爆炸特效2个，大型爆炸特效件2个，替换手型4个，售价为39.99美元，约278人民币，2026年10月发售。然后是漫威传奇系列恶意苏珊斯通，属于是隐形女的黑化版，玩具含1张卡牌和3个配件，替换头雕和替换手型2个，售价为39.99美元，约278人民币，2026年11月发售。接着是复仇者联盟目光的美国队长，在这里每队都开始戴上老花镜了，除问智牌外，还带5个配件，可替换头雕，可拆卸眼镜，替换手型2个，1个盾牌，售价为39.99美元，约278人民币，2026年10月发售。接着还有一款蜘蛛侠1967动画版套装，之前属于 SDCC 限定，里面包括卡通化的蜥蜴博士、蜘蛛侠、电光人、灵感源自初代蜘蛛侠动画片。套装多达28个配件，包括各自的替换头部、替换手型、特效件以及专属道具，售价为84.99美元，约591人民币，2026年9月发货。还有一款 X 战警97版 X 教授豪华套，之前属于 SDCC 限定，带有悬浮椅，套装包括替换头雕、替换手3个、心灵感应特效、悬浮椅1套，售价为49.99美元，约348人民币，预计2026年9月发货。千纸链放出漫威中的惊奇队长，属于 Fighting Ant 系列，玩具高度为16厘米，采用合金压铸工艺，配件包括替换手型左手2个，特效件2个，展示支架，售价为15000日元，大约638人民币，预计2026年12月发售。NECA 带来了弗兰肯斯坦之子中的科学怪人，属于7英寸人偶，他身着羊毛背心，配件包含1个假肢、1本童话故事书，替换头2个，替换手4个，售价为37.99美元，约264人民币，发货时间为2027年1季度。接着是一款隐形人1933的隐形形态，采用半透明注塑塑料材质，商品内容包含替换头2个，衬衫领口，替换手4个，售价为29.99美元，约208人民币，发货时间为2026年4季度。接着是一款机械战警中的 ED209 豪华盒装，玩具高约25厘米，带音效效果，可播放电影中的音效和台词，售价为85.99美元，约598人民币。Mesco 带来一款深海人利维坦战甲版，玩具高度为17厘米，素体拥有超过32个可动关节，配备发光胸甲反应堆，配件包括替换头1个，医疗室3个，替换手3个，专用展示底座和支架，水族战士4个，全能战刃1把，行星之刃1把，重负之锤1个，爆破特效件1个，水族战士展示架1个，售价为135美元，
约938人民币。Storm 放出预告，即将发布《刃牙烈海王》，应该很快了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资讯，辛苦给个点赞和转发，也可以关注我，还能加微进群聊魔玩，咱们下期见了。